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好电影。今天为大家介绍一部电影《殖民地》。因为在地球发生了一场恶战，战争毁掉了地球上的一切，首批人类乘坐星际航班移居到了外星球上，但他们却成了殖民者的工具，每天辛勤耕作，改善土地。女主马尾姐和妹妹长发妹就是这群移民者中的一员。长发妹有很严重的肺病，不过好在这颗星球的空气非常的清新，非常适合长发妹养病。就这样，为了生存下去，马尾姐每天都非常辛勤的工作。可一天，就在马尾姐挖地的时候，她从土壤里挖到了一颗人类的牙齿。马尾姐开始怀疑，这是不是意味着这里有人被谋杀了？因为长发妹的身体非常不好，马尾姐每次都把自己的食物分给妹妹，并且她还和这里的管理者进行不可告人的 PY 交易，来获取更多的食物。因为妹妹病情的关系，马尾姐还向管理员索要了一些药物，管理员也答应了马尾姐的请求。然而就在一次 PY 交易时，管理员居然嫌弃马尾姐又脏又臭，并且命令马尾姐去洗澡。马尾姐来到海里，发现海水的颜色不对劲，而且还听到了一丝奇怪的声音。长发妹也知道姐姐一直在做什么，她请求姐姐不要再继续和管理员做交易，但是遭到了姐姐的拒绝。在一次 PY 交易后，管理员不但没有给马尾姐弄来药物，甚至连食物都没有，只丢给她一个苹果。马尾姐生气地把苹果扔进海里，等她情绪平复后又后悔了，于是跳进海里去捞苹果，结果又听到了奇怪的低语，并且还被一条怪鱼咬伤了腿。夜里，马尾姐梦到了那条怪鱼，怪鱼扑向了马尾姐，并且和她融为了一体。一天，管理员让马尾姐和妹妹去找她，说自己拿到了药物。可当姐妹俩赶到时，管理员并没有药，而是叫了自己的一个同伴，一切来强暴姐妹俩。姐妹俩拼命反抗，在反抗中，长发妹被打死。马尾姐此时彻底绝望了。这时她又听到了海洋的呼唤，她走进了大海中，并且和怪鱼融为了一体，决定报复那些伤害过她的人。好了，这就是本期的好电影，咱们下期再见吧。